我央行持续9个月增持黄金储备。老爸，央行又买了好多黄金啊，它是不是在抄底啊？不是抄底，是给人民币啊加点底气。有了黄金储备啊，别人更相信你能够守住汇率啊。我们的汇率不一直叫做枪口指导吗？不要听风就是雨啊。我们现在的货币政策啊，其实和当年的布雷顿森林体系是一模一样的。不对呀，国外不是一直都可以钱自由的转账，汇率它是根据市场的波动变化的吗？当年全世界都遵守的布雷顿森林体系啊，可同样是限制资本跨国流动的，而且啊，只允许汇率的波动啊不超过2%啊。啊，我以为布雷顿森林体系只是规定35美元换1盎司黄金，其他货币直接跟美元挂钩呢。你用手机搜一下布雷顿森林体系的具体规则啊，就知道了。哎，老爸，你换新手机了，旧的呢？旧的我放转转回收了呀。我发现转转最近配合国五发了大额的回收补贴，我那台苹果14 Pro Max 叫转转上门回收，还卖了4100多。他家现在回收品类很多，像平板、笔记本这种数码产品、LV 包和腕表之类的奢侈品，转转都能回收。总之啊，二手回收我推荐转转。那话又说回来，为啥不让钱自由流动呢？想想看，如果钱能够随便跑，那今天你看哪个国家的利率高，那就全部都把钱搬过去，明天一听风声不对就全部都撤出来，这样的话汇率不得天天乱跳。二战刚结束的时候啊，各国的经济还脆弱得很，经不起这么折腾啊。所以是为了让大家安心做生意。对喽，当时的首要任务啊，就是恢复国际贸易，你出口我进口，结算都用美元，美元可以直接兑换成黄金，这样大家呀也不用担心老美会随便印美钞了。那这样不挺好的吗？后来为啥崩了呢？有句话叫啊，君以此兴，必以此亡。正是布雷顿森林体系让全球的经济啊快速恢复，其他国家的制造业啊也得到了高速的发展，造出来的东西是又便宜又好用，加上美元和黄金挂钩，那就是有了超强的购买力啊。美国进口买，花起钱来那是越来越多啊，直接超过了出口它赚到的钱。这不就是入不敷出吗？没错啊，再加上美国当时呢在打越南战争，借了大量的钱去打仗，于是啊欠的钱啊那就是越来越多。那如果这个时候你手上有超级多的美元，你会怎么办呢？我肯定是担心老美随时开启印钞机疯狂印钱呐，那这样我手里的刀了就贬值了呀，我得赶紧把刀了换成黄金呐。你小子是不肯吃亏的呀，所以当时其他国家呢都在疯狂的拿美元去换黄金，老美眼看自己的黄金储备啊就要被掏空了，于是当时的尼克松总统啊就只能宣布美元和黄金脱钩了。这么一说，开始看起来对美国有好处的布雷顿森林体系，到最后啊反而限制了美国的独立货币政策呀。你这个总结的好啊。所以一个国家的货币政策啊有个不可能的三角，分别是独立的货币政策、稳定的汇率和资本自由流动，最多啊就只能满足这个三角的两端。那我们现在就和当年的布雷顿森林体系一样啊，为了贸易和经济发展啊，舍弃了资本自由流动。那按照历史推断，我们是不是未来也会改变呢？你越来越厉害了呀！我们呢正在逐步放开固定的汇率，为后续的资本自由流动啊去探路。这些啊都是为了最终的人民币国际化呀。央行继续维持利率不变，货币政策维持稳健。我觉得早就该降息了。老爸，不是说一降息经济就会变好了吗？那我问你啊，央行降息的目的是什么呀？不就是让大家借钱更便宜，好刺激经济吗？对的，但是降息的前提是经济真的可以量变引起质变。那你知道拉动我们 GDP 增长的三驾马车是什么吗？我记得是投资、消费还有出口。这三驾马车啊，其实指向的都是同一件事，那就是就业。这个跨度也太大了吧，我不太理解呀。其实很简单啊，2008年之前，我们经济增长的速度最快，那时候主要靠的是什么呢？那肯定是我们制造业崛起之后啊，疯狂的出口啊。那个时候大家手里的钱是怎么越来越多的呢？那就是经济发展好，大家都涨工资，收入不就增加了吗？没错，那个时候印钞的毛啊，就是出口赚回来的美元。假如啊，你是一个工厂的老板，
浦口呢赚了100个 W 的美元，如果想转回国内，你就必须把这笔钱啊在银行强制结汇，央行呢就会对应印出700个 W 的人民币啊给到你，然后呢你就可以拿着这笔钱去发工资，去到处潇洒了。所以印钞其实就是发钱给就业当中的所有人啊！你是越来越厉害了呀！所以凯恩斯的最著名的一本书啊，就叫做《就业利息和货币通论》。看书名就知道啊，他认为啊，在经济中排第1位的就是就业。那为什么现在这个方法不行了呢？因为关税战、全球需求萎缩等影响，我们的出口呢就开始下降了。赚的钱变少，就没有办法通过这种方式印钞给大家了呀。那大家现在兜里又没什么米去消费，这不就恶性循环了吗？凯恩斯啊，在这本书里讲得很清楚，要维持就业啊，你就要有足够的投资来对接大家意愿消费，但是又多出来的产能。打个比方啊，如果大家只消费80块的商品，但是工厂呢却生产了100块的产品，那剩了的20块库存啊就没有卖出去。如果你是厂长，你会怎么办呢？那我肯定是赶紧降价去清理库存呐。没错，过剩的产能啊就会引发价格下跌，从而让工厂减少生产，引发裁员。所以这个时候啊就得靠修路、造厂等投资来消耗掉这多余的20块库存产能，来稳定就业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如果在没有有效投资的情况下去盲目印钞或者降息，那钱就大概率不会流向普通人的手里啊。你看出了问题的本质啊。任何的货币政策啊，都是要让钱啊更有效和更公平的去分配。那现在出口减少，而且投资的大头房地产都成这个样子了，咋办呢？所以啊，未来啊，我们一定要快速在消费和新的投资领域发力呀！普大而美法案终于在参议院通过，只剩总统签字生效。老爸，美国总统想通过个法案，不就是他说了算吗？有个词儿啊，叫三权分立，总统只是提意见，法案呢得先通过众议院，再过参议院，最后啊才能由总统签字生效。那过了这几关不就稳了吗？参众两院加一起啊叫国会，所以三权分立中的三权啊，分别是总统、国会和最高法院。也就是说啊，一个法案就算国会都同意了，最高法院也能判违宪，直接把法案给废掉。真的假的？法院能拦总统啊？罗斯福当年推行的拯救美国经济的新政法啊，就被最高法院判为违宪了。啊，罗斯福新政不是帮助老美走出经济大萧条了吗？为啥要反对呀？因为罗斯福的法案啊，主要就是让政府强力干预经济，甚至政府会强制要求企业提高员工工资，强制要求农民来减少种植，去提高农作物的价格。这罗斯福是够野的，所以最高法院是觉得政府干预太多了，是吧？没错呀。那个时候，罗斯福的民主党啊，在参众两院都是多数，所以法案啊就轻松通过了国会。但是在最高法院啊给驳回了。我要是罗斯福，我肯定很不爽啊！因为老美最高法院的大法官啊是终身制，所以罗斯福啊又提交了一个新法案，要求大法官满足年龄就要强制退休，并且要新增几个大法官来稀释原本的反对票啊。罗斯福是个狠人呐！但是这个法案啊被参议院给直接驳回了，因为他动摇了三权分立制度的根本呐。参议院不都是他自己人吗？自己人都反对了呀。是的，因为三权分立就是不会让其中的任意一方权力啊无限的大。那参议院要是同意换掉大法官，不就完蛋了吗？类似的事情啊，还真在阿根廷发生了。当时阿根廷啊，有个叫培隆的总统，也是提交的法案啊，被最高法院给驳回了。他呢，就直接让下议院去弹劾大法官，而且还成功了。大法官啊，给换成了自己人，于是他的政策案呢，就立马畅通无阻了。所以阿根廷现在的经济是一塌糊涂啊！哎，老爸，那为什么同样的体制，在美国是限制了总统，在阿根廷他们的总统反而是为所欲为了呢？这就不得不提到当年英国在美国建立的第一个殖民地——詹姆士小镇了。